吹风一线十二根军，啊，没缓过来啊！哇，适应不了，我应该不会再来，我只是在考虑我的发际线。啊，我这发际线在上面，全部吹风。太爽了，哇塞，我天天跳。拍我这只脚啊，拍我左脚，无法说了。对吧？就是人生总得有一次这种想蹦极了，我想蹦极。太怪了，那感觉又怪又爽，至少。